行行行，你是不是不给我面子？我跟你说，我还能喝。哎，你干嘛呀？你给我喝。你给我喝什么？这不是酒，我要喝酒。稍停会儿。你跟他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呀。说实话。我让他帮你挡酒，谈好了价格，500一杯。500一杯，你妈你喝成这样？顾总，这钱能报销吗？起来。那我们送他去哪儿？我哪知道？那回家。我跟你说，喝，来，再喝一杯。来，我敬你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还能喝1000杯，得咱个首付。行了，休息会儿吧。服务员，再来一瓶酒。我跟你说，我可以一直喝，我还可以忠实的喝。好，你喝。我来给你唱首歌吧。原来你是我今生的命中注定。小心点儿。原来我们之间，Hello，各位朋友们，你们好呀！唱呀！原来你是我最想遇见的那个人，我们都在偷偷的配合，将误会把隔阂逼退到了角落，可不懂我们这是怎么了，因为还在闪烁，为了你的许诺。别扔了，再扔我把你扔出去。不舍，所以想念更苦涩。慢慢熟悉的磨合，盼爱梦里缓和。你凭什么凶我呀？对你深深在意，哪怕是徒生距离，守护关系，也许有种眷恋已经超越过光阴。这么爱给人添麻烦，欠别人的账，倒还记得蛮清楚的。